好来，咱继续哦，来了解一下，还有哪些劲爆的资料？这机啊吼，我大部分都用那个中国话讲了吼，因为吼每次都有人台语听无，因为有些高沙族的真正台语袂使认真，哦，那其实我们都讲中国话，那闽南语、台语，台语不是中国话，台语不是台湾话，真正的台湾话是高沙族跟平埔族的语言啊。那我们讲了台语，那是闽南语啊，那是郑成功那个时代再过来，然后强迫我们学习，结果忘了我们自己平埔族的语言，所以我们现在能够讲台湾话的只有高沙族了。后来，来是非题，同盟国哈，二次大战同盟国的这个流亡政府 ROC 啊。是根据开罗宣言、波茨坦宣言、自华台北条约，所以可以在台湾驻军治理台湾，然后说台湾是他们的，请问对吗？是根据这些吗？你问马英九，他就说对；你问那个历史老师，他说历史课本这样写对，让中国人改啦。不过按照中国人的标准都是对的啦，可是真正答案是错的啊！错在哪里啊？他进来的啊，对他真的是进来的啊，他不是根据这些啊，他是根据这些。麦克阿瑟一般命令第一号，美国两颗原子弹啊，真的是解救了中国。这两颗原子弹打下去之后，日本投降，哇，麦克阿瑟才发现说，哇，惊死人啊！你日本帝国哪会这么这么快啊？一世界拢恁的啊，中南半岛、东南亚拢恁的啊。那、啊、怎么办？分配占领，开始找啊，找同盟国一些人来分配占领啊。苏联也来占领，苏联也来分配占领啊，中国也来分配占领啊。那蒋介石就分配到哪里？台湾澎湖嘛。蒋介石还分配到哪里？越南北部啊。还好，越南搞独立的。越南在二次大战结束之后搞独立的。如果越南人跟台湾人空空空空啊，真正起码越南人读的教科书啊，越南就是中国自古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啊，真的啊！你去查这个麦克阿瑟一般命令，你查，真的啊！蒋介石还去占领的越南，你去找越南的教科书也找得到。哦，还有什么《旧金山和平条约》第23条，代理美军继续占领。再加上台湾关系法，啊，继续占领到现在，你这样就无咧惊啊？哇，是正式进来的啊！哇，至少在台湾岛，我是个合法政府吧？然后你们台湾人，然后那些台湾人都很支持我啊！哦，多支持，往下看哈，来，中华民国的国籍法于1929年实施。那个时候没有包含台湾跟澎湖，啊，这理所当然啦，哈，因为那时候就还没，马扎要个球台，那对，算是可能都还没打仗呢，民国18年两年，可是2000年呢，2000年重新修订国籍法，也没有把台湾人纳入他们的国籍里面，你看，中华民国敢讲唔敢做。啊，你不是说你关乎台湾啊？啊，你们说台湾是你的国土啊？是啊，那国籍法里面没有规定台湾人归纳列中华民国？有啦，怎么没有？不然我们的身份证不是写中华民国国民？啊，是国民呢？请问各位满20岁了没有？满20岁不是要领公民身份证？我看到公公呀，我看到有一次去考试报名啊，啊，身份证丢掉，后来丢掉了，我就去。去市公所，要重新申请一份身份证。我跟他说：“我满20岁哦，我要那个公民身份证。”那秋姐，我拿那公民身份证，大家都买国民身份证。啊，你不是满20岁就要做公民？嘿呀、啊，啊，没有公民身份证。其实中华民国有没有发过公民身份证？有啦，他真的有发过公民身份证。不是呀、啊，在台湾岛，可是民国38年他就没有发了。
因为的王国啊，他34年进来有发公民身份证啊，那所以他现在就没有了，他要国民身份证，都领国民身份证的。哎，领国民身份证可以去给人家投票，公民在在投票，你拿国民身份证，你要拿国民身份证去参加投票啊？为什么都拿国民身份证去投票？你知道他中华民国跟外面的人怎么讲？是啊，是啊，他们是不应该来投票啊，可是他们都那么热情啊，我们就开放让他们投票啊，让他们参与啊。真的是，来台湾跟中华民国宪法，从1947年公布之后，你看就没有台湾。那进来之后啊，你看1948、1949、1991到这边2005年修改了7次，怎么没有把中华，怎么没有把台湾岛并入你中华民国领土？啊，你在修是在修什么意思？啊，你不是讲台湾光复啊？啊，是安那不敢改？他怎么敢改？啊，这个不是因大的物件，是免他改，听懂了吗？所以骗啊，这都在骗啊。来看照片最准，来，这是什么人？这是什么人？这个是最近几年的台湾光复节，你知道不？没台湾光复节哦，嘿啊，要办活动啊，啊，这个什么旗啊？你跟你讲，对啊，台湾光复节为什么要吊这一支？来，这嘛台湾光复节，这支什么？这支嘛是美国，这支嘛美国，你知道吗？但也卡中华民国啊，这拢美国呢。这个在课本教科书有啊，现在还有，等你重新看一次。安尼好啊，安尼讲台湾光复节，真正是愚人节啊，10月25号台湾愚人节。好，大家记住啊，10月25号台湾愚人节。哎，外公。最近这几年哦，你要注意看，10月25号那一天都没有人敢，新闻都没有喊台湾光复节，中华民国也几乎没有办台湾光复节的活动。像今年我就特别注意哦，规天啊盯着新闻看，啊，今天不是10月25号，拢无台湾光复节任何新闻，拢唔敢报办，唔敢举办啊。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什么意思？自己去联想，直接挑起啊。1912年到1949年，建都在南京，死掉了。南京有这个哦，死亡碑哦，蒙白哦，哦，历朝历代啊，在南京建都的啊，死掉之后啊，都有一根墓碑啊，还有12根啊，中华民国就其中一根啊，哦，我等一下要给你看哦。好来，那今晚来讲一下哈，哦，好啦，日属美战呐，啊，哈。哦啊，还有哪些证据，哦，可以证明说日本不错啦？因为中华民国拢胆敢嘛，中国人都叫嘛，哦，日本多恐多可恶啊，就杀害台湾人啊，怎样台湾人怎样，残害台湾人怎么样，都不讲讲你们中国人给人家怎么样？好，哦，来，1896年，哎，1895年，好，哦，马关条约来，1896年，好，哦，来，这个是日本给台湾岛的一个公告哈，哦，总督你看，日本总督明治29年来。本岛就台湾岛哈，在这个寺庙啊哈，宫庙保存的一个公告哈，不，他说庙宫寺院等啊建立啊哈区别，他说这是人家的信仰，哦，那么我们要给人家这样保存，不可给人家损毁，不，要好好保存。你看日本来没有消灭你的文化。然后说还要保存，他说这是人家的信仰，那是宗教信仰。所以你看，你在台湾岛，是不是看到很多？哦，这是哦乾隆时代盖的庙，哦这雍正啊，这道光年间呐，啊，哈，哦，这些康熙年间什么阿哥盖的庙很多嘛，对不对？因为怎样，日本人没有给你敲掉。来，1955年，这中华民国来了，他讲什么？关于神社、牌坊、鸟居。受限登珠等等日本的遗物，对我民族文化有深刻影响，通常要拆掉，通常要供完掉。所以你看你在台湾岛剩下多少日本的遗留下的东西？啊，有啦，总统府啦，哎，现在总统府没有敲掉，鸟居啦，哎，不是啊，鸟居底下去，日本还有一个类似一个牌坊，一个牌楼，还叫鸟居啊，嘿。啊，你想看嘛？对啊，哎，对啊，那个总统府不是日本建筑，那为什么不敲掉？他敢敲，你敲敲看，嘿，真正是别人带的物件，嘿，真正袂使卡的，
欸，因为你是代管娘，知道吗？可是他把你的文化都敲掉了，你看。啊，搞呀，说不定这个公告是公告，说不定没有做嘞，哦，说不定后来就不忍心嘞，我拿证据给你看哈、哦。新店必然吊桥哈，啊，你看这昭和十二年，昭和十二年，他可以改什么？民国二十五年了。唔知我啊，这是中华民国赞助的呀，而且还当初中华民国都在台湾啦、啊。他这样给你洗掉之后，你就忘记日本时代的、啊，他就要让你日本时代那五十年通通给我空白。哪一天他说啊，新店碧潭吊桥太老旧了，鬼都拆拆掉的时候，这都没有了，你又真的找不到日本遗迹啊。连这也要涂改，你看，连这他都要涂改，你看，对啊，弄来涂改，你看。哎、欸，这些名会，中山绿桥，民国前十三年，那民国前十三年，哦，这人可能足厉害哈、哦，有预言呢哈、哦，他预言说，十三年之后就改成中华民国，哎，啊，你民前十三年的啦，你马来西亚，你啊，我马来西亚讲吼，满清这样子，他光绪也换，啊，你民国前十三年的，你那是汉干啊，是怎样？当时嘿啊对啊，搁修整修呀、啊，所以他已经知道说，十三年前他已经预测到十三年后就变中华民国啊，就中华民国诞生来换这个，这什么东西向横贯公路哈、哦，中横哈、哦，哦，去看看去看我赶快嘛，这里本啥呢？东西向横贯公路啊，是那个中华民国那个老来那个老的那个退伍农民啊，他们开凿的啦，哦，都还有纪录片呢，哦，蒋经国都还去嘞。讲啦，那个吼应该是整修啦、拓宽啦，真正是这啦。伊都唔讲啊，伊都唔讲啊。啊，其实真的有讲啊。陈水扁当总统的时候吼，那个国中教科书写台湾历史有写到这个。可是2008年马英九当总统，就再也找不到了，嘿，又要提掉去啊。来，这不是证据吗？这种证据啊。所以他们中华民国来，只是把它怎样拓宽吧，或整修嘛。那个挂掉啊不诶，哎，挂掉啊不就算了。啊，我们刚刚之前又是谁盖的？伊那不爱讲，消灭你的历史文化。啊，这些名位，这玉山呐、啊，啊玉山这个之前是余右任的、啊，啊地震后倒了这好、哦。啊余右任之前是这样，你看，啊你卡掉也盖起这余右任。这里不能什么挖格文的，他们特殊的一些文化，一个建筑，一个小小的东西呀、啊，其实咱挂日本东西，其实咱嘛拢无了解，哦，你可能要问老一辈的，那就嘞，这加农哈，对不对哈？哎，没有加农这一出影片哈，这卡农这些影片哦，我拢叫是什么红叶扫棒队哈，哦，那扫棒摇篮，对不对哦？哎，我们从这边开始的，对不对？你那外公加农。你看嘛嘞，这样这么痛苦，赤脚拿石头拿木棒轮胎，哎、啊，在日本时代穿这样，哎、啊，你中华民国怎啊建设啊你？人统治是穿安尼，统治是穿安尼，有咧骗无？来看一下蒋经国、哦，我很喜欢找他们家的人到底怎么说。哦，蒋经国1949年6月18号，他的日记这样写哈。哎、欸，蒋介石对我讲哈，美英恐我不能固守台湾，使太平洋海岛防线发生缺口，所以即摩由我交还美国，交还美国啊！你看，1949年，蒋经国跟你吹，啊，你不是光顾台湾啦、啊，啊，你不是拥有台湾主权，你还要交还给人家，啊，这不是领导的物件嘛？为什么老是要欺骗台湾人？来6月18号，来6月20号，来蒋经国又继续写了，那时候非常紧急，哈、哦。一党怎么还打寒战呢、啊？你看，哎，来，而且那时候啊，228事件啊，哦，搞得人家沸沸扬扬的啊，又产生什么通货膨胀啊，什么四百万一块啊，哦，拢来啊！你看，来，父亲接获我驻东京代表团来电，他说，盟军总部啊，就麦克阿瑟啊，对台湾军事颇有忧虑啊，有将我交由盟国或联合国战管，你看，很忧虑。这不是你们家的东西啊，然后在外面都发生光复节啊，然后有一个伟大的女性啊，叫什么？答对了，挺身而出啊。
为了她老公的前途啊，就飞到美国去游说啊，甚至用她的身体啊，换她老公可以在这里管啊。所以我觉得杜鲁门啊，讲蒋介石他们一家都是贼啊，哎，真的啊，敢一查，来，蒋介石1949年3月宣布辞职，你知道哈？已辞掉中华民国的总统，对不对？那辞职之后有什么？有李宗仁，对不对？大概他得四五个人怎样？李宗仁就继任当总统，结果李宗仁后来逃掉了，逃亡了，去美国，没有来台湾。请问一下哈，一个现任的总统离开自己的国土了，然后到美国去了，有没有再另外组织一个临时政府？没有的，所以这个国家怎样？正式亡国。也就是说，中华民国根本就没有来台湾啊，你知道不？中华民国根本也不是流亡啊，根本就已经早就挂点了，叠加1949年挂点了。刚刚这个死亡碑，这是假的哦，这是真的啊，这真正是哦，照着历史在写，翘起是翘起啊。所以中华民国哪有来台湾？蒋介石1950年复刑逝世，他凭什么？1949年三幺，然后就一年后就复刑逝世，说他要继续变总统了，没有法源依据嘛？哎，当尊中台湾人都28惊到要死啊！他就算他乱讲话，我们也是怎样，嘴巴闭着嘛，活命要紧。所以当尊他们在台湾岛欧北兵。谁怎么？我们可以怎么样？军事总督啊，我们可以怎么样？哦，伊拢咧骗啊！1949年1月5号，陈诚来再讲，再找个证据。陈诚怎样哈？陈履安银拔啊，哦，别台北啊哈、哦，他说哈、哦，我们要让台湾成为一个复兴中华民族的堡垒，担负复兴中华民族的使命啊！我要学习郑成功啊，你呢？你看1月5号。1月13号，来哦，好笑在这里。蒋介石就在1月13号马上打电话给陈诚，台湾在对日合约未成立之前，不过是我国一个托管地带，怎么可以说是什么复兴民主堡垒？你跟你讲，那有台湾光复节，那有台湾光复节，可是教科书都这样写，麦达公教科书吧，那拢中国人写的。被弄在骗的，现在是渔民哦，愚弄老百姓啊。再看1950年3月13号，来蒋介石吼、哦，这届已经讲公阿老高去啊，在阳明山吼、哦、对文武百官演讲吼、哦，题目是父子的使命，因为父行世事嘛，对不对哈、哦？来，我们的 ROC 到去年已经挂掉了，你看该啷个讲啊？你知道他讲这句话哈、哦？蒋经国回去的时候，蒋经国马上跟他讲：“哎、欸、呀，爸，你来讲安尼啊，你讲安尼，咱是要咩统治台湾人啊？啊，就好，我阿爸唔敢我讲啊，我再也不敢讲了。可是已经被人家揭露下来了。来，1950年5月份，2个月后，美国国务院向菲律宾总统季尼洛，哎、啊、要不要接纳这个蒋介石跟他的官员到菲律宾流亡？因为他实在是不行啊。”他竟然把中国啊，对岸的中国给丢掉了，对不对？真真正是啊，是一个流亡组织啊。那美国怎么放得下？啊，你卖来管，你卖来管了，你真正吼、哦、乱七八糟，然后把它搞到通货膨胀，那台湾岛吼、哦，一两三年之间来速打起啊，真正啊，不然咱长辈来讲什么，以前读书啊都赤脚上学，对不对？那说啊，你出去照一照一照，所以你看帮他找出路了。你知道菲律宾怎么讲吗？菲律宾说好啊，两天呢、啊，啊两天是不要流亡，意思就是没送啊，你别来啊，根本就不想让他来。1947年2/28，好、哦、2/28，咱看一下英国的报纸，哇，这岛上啊600万人啊，绝大部分都是中国人啊。他们欢迎中国合并、欸、啊怎么会搞出228？报社竟然说我们都是中国人、啊、来哦，马上哦，外交部哦，英国外交部就纠正哦，拜托好不好？拜托好不好？
台湾人是中国人，这句话是中国人讲的。你不要被骗了，绝大多数台湾人都是原住民。从明朝郑成功以来，很少或者根本就没被中国统治过。所以他一张行政命令，前面大家都恢复中华民国国籍，恢复呢？请问高沙祖，你们什么时候拿过中华民国国籍？啊，没有，怎么叫恢复？骗啦！啊，就用军服，你看，杜鲁门、艾森豪、卡特，你看，谁有说过中华民国用台湾领土？都没人讲。台湾人为什么要相信？还要接受？啊，我的无奈啦，啊，你无奈，我的无奈啊。可是你不要跟他站同一边就好嘛。哦，请问把我老爸就彻头彻尾啊，对这个蒋介石集团啊，彻头彻尾的痛恨啊。我们家啊，大大小小啊，有投票权的，从有投票权第一天开始到现在，没有一张选票啊是给蓝色的，我们都投给绿色的。我爸讲吼，甘愿食饭交盐呐，都不爱投票国民党呐。日子再苦吼，也不会给国民党啊。我老爸是中国石油公司的中油的职员，他很早就死掉了。在我念小学的时候，我们家四个小孩挨后逮捕，伊就死掉，伊讲袂瘾伫遐住。像中国人啊，其实我们从小到大，我老爸辞掉工作之后，我们家过得不是很好，至少经济不是很好。我们爸说甘愿啊，他就说不要中国人管。可是我们来到台湾民政府，我们也不投给绿色的，那都在骗人而已。1949年，再看人家的报纸怎么写，你看台湾现在还不是中国领土的，这更夸张的就写什么？合众社台北电报说，蒋介石来台湾逃避中共报复，在台设立流亡政府，有没有？他将在一个非正式属于中国领土活动，不是中国领土，你看。那呢，光复节，我白话。那1951年，叶公超，叶公超捌听过吼？迄当阵的外交部长，以中日合约呀，也签名了，还有提到吼。这个美国驻台大使一个叫蓝青的人，有特别告诉叶公超，你们在签中日合约的时候，大家注意一下，在研拟任何方案，就当时要签中日合约，你们要注意，避免使用技术上的词句来暗示台湾已经因为签约然后变成中国领土。你看，你在警告，你莫被他吓，吓光中台湾是你们的，不要给我乱写。1951年，是不是在骗？是不是都在骗？1952年，叶公超外交部长，你看，在立法院解释《台北合约》第十条，啊，后来就签了嘛。啊，立法委员就去他问了嘛。啊，合约的内容吼，我们有一些问题吼，提问一下。他就说哈，《旧金山合约》没有规定这些岛屿啊归还给中国，你家己都安尼讲啊，光复节，台湾人，你真的是中国人吗？我是谁啊？搞清楚好不好？我不是我的，我你不相信，你们都误认自己是谁了，好不好？中华民国没有台本主权啊！你家己讲的，你家己叶公超讲的，那就有立委问了，啊，无这是什么回啦？无台湾朋友是什么地位？伊讲这两个地方目前是我们在控制啊，可是微妙的国际形势哦，它又不是我们的啦，你看都跟你讲啊，那到底是谁的？他说，可是日本没有权利把台湾朋友给我们，为什么日本没有权利？因为旧金山和和平条约已经把日本的权力调起来了，他已经没有，那就用 day archy 啊，就有类似说法院啊查封啊，所以目前啊这个权力啊不在日本手上，爱谁谁，美国啦，日属美战嘛，还听到意思吗？他们都这样讲了，啊你还说课本怎么样？嗯，啊刚讲过，其实他不是什么，其实中华民国亡国啊，因为李宗仁没有来台湾，也现任总统没有来台湾，所以中华民国根本就没有来台湾，他应该是亡国的。那又说啊，他应该算是流亡政府啊，后来流亡政府后来也行啦，后来那当流亡政府后来，至少我还不满意，但是可以接受了。哦，只要不要说他是正式的一个国家，哎，我对谁接受？好，那流亡政府告一样来有啊，
你看这绿色护照啊，这把绿色，这什么人你知道吗？这西藏人啊，这达赖流亡组织啊，在印度的流亡，因为西藏啊，流亡政府啊，在印度达兰萨拉，他们是拿绿色护照啊，因为是流亡政府啊，你拿绿色护照，你嘛流亡政府啊，以此类推啊，有错吗？那看者吼，这绿色嘛，这嘛绿色，这什么鬼啊？这可利亚呢？可利亚绿色呢？可利亚又不是流亡政府，可是它是分裂国家，你的主权有问题啊，主权不完整，你分裂国家都在绿色呀。听懂啊？啊，那是真正的国家嘞，蓝色啊，红色啊，啊，蓝色好像只有美国跟加拿大，剩下无啊啦。因可能因较特殊啦，因他们是买了机票就出去啊啦，落地之后签证嘞。那这个通常是要先签证啊，才可以上飞机哦。那这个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啊，现在是什么色？这是咖啡色啊，其实这是属于红色系列的。你想看吗？是啊，你中华人民共和国你的红色，啊是啊嘞，这个中华民国的绿色，啊你不是说它是分裂国家，到底有没有两个中国？从这个地方看出来，哪有两个中国？一个中国而已啦。如果两个中国，那就跟韩国一样啊，南韩、北韩都拿绿色的啊。啊，为什么他们没有拿绿色？对不对？所以根本就一个中国，哪有两个中国？那这些命，这是假国家。那有人说，可是那个金门跟马祖啊，金门跟马祖不是中国的吗？可是现在被这个中华民国拿走了啊，所以它是分裂国土啊。你这样讲，真的我没办法回答你，知道吗？可是我跟你说，那就是吼，细节藏在魔鬼啊，魔鬼藏在细节里面，他就故意给你丢那两颗小丸子。对整个大中国来讲，那两颗小丸子无盖无赶快的呀，那蛋底下啊，制造一个假象啊。比方说现在是还是分裂中啊，对不对？然后也在讲啊，美国大哥，你也拜托阿伯，我们就还没有反攻大陆的呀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们现在只有两块岛啊，你让我们反攻大陆，我们就把台湾让出来了啊，起码得好那个躲啊，当然搁得起啊，咱真正起低咋，起中国低啊，起七十年搁袂使台啊，嘿。来，啊刚好要五流浪政府来，韩国被日本打败，跑到上海去组织一个临时政府，叫克里亚上海。那法国咧也被德国打败，跑去伦敦；比利时也被德国打败跑去伦敦，还有波兰也是都跑掉。你看，这都是前面这个什么都是国家，后面都什么别人的城市，别的国家的城市，对不对？国家加一个外面的城市，这就是流亡政府。你看国家外面的城市，哦，城市啊，所以前一次台北的是流亡政府，有错吗？哪弄流亡政府行啊？你不是，你明明就是，不要再变了。来看这个，2008年马英九当总统宣誓，就同一个场合宣誓，为什么多了这一块旗子？这里为什么没有？这里为什么有？啊，这人民政府在两家乱讲，这当天新闻报道都有，都拍出来了。你去回想一下，一个人讲啥？没有啦，这个是一种创意啦，我们在搞创意啦。总统就职呢？多么神圣隆重！你在搞创意，你当成在什么元宵会哦、喔、嘉年华会哦、喔，搞创意。他是在跟人家讲，我们不是国家了，我们没有国家，我们不是选总统了，我们不是国家了。讲得很好，为什么不选 ROC 台北 ？ROC 先民主 ，ROC 的承认他是国家的、啊。哦，嘿 ，Chinese 不，你是为 Chinese 照过来啊？你现在寄居在哪里？台北啊！哎呀，不过那要转台湾的啰嗦，全台湾都人家中国人，哎，那无法度，那个美国也不按照战争法、按照规矩来啊！你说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啊？为什么？美国痛恨台湾人啊！现在痛恨你查查资料，偷袭珍珠港是恁台湾人搞的鬼呢？那就开飞机过去的都多少是你们高沙族的？我不要再报一下鸟栖亚湾哦，啊，后来不要紧了，后来我承认了啊，70年了够了吧？处罚那么久，那刚好人到，对不对？你都
民进党嘛，知影台湾是个啊，中华民国是个流亡政府。你看一改写，中华民国流亡台湾60年，这什么呀？蔡英文呢？这本书真高呢，跟我们新台湾论一样呢。第一篇是蔡英文写的呢。你看还开记者会呢，这什么人？开记者会呢？他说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呢。可是他当他要去选总统的时候呢，一抓光中华民国的台湾，台湾的中华民国。中华民国不是流亡组织的。你说民进党有没有在骗台湾人？你说中华民国很可恶，国民党很可恶，那民进党赶快，他跟国民党搞在一起啊，叠加嘿利益输送啊。啊，这个来看这个成龙之辈，听过没有？台独理论派大师哦，这个更好笑。而且台湾人听到真的是很爽啊。可是这是不对的理论啊，哦。一共下面来往哦，他 就拿了中华民国的国号啊，哦，说啊台湾就是中华民国啊，哎，啊拿青天白日满地黄的国旗，哦，他说啊其实我们有正当的，我们有自己的国号，还有办自己的选举，还有选自己的总统，所以台湾已经是老早就是独立国家。随着时间的经过，国内外情势演变，民主化、本土化转型，有效落实联合国宪章、人民自决，台湾人决定自己的政治地位，发展出独特的经济文化，已经进化为主权独立国家。进化，你看，进化，演化了。我问你，独立，全世界哈，二次大战结束才50几个国家呢，现在已经将近快200个了。那些国家怎么独立的？啊，我们只要办选举就好了，就进化了，不要逮鸡啊！那个都要跟哦，你的母国呢，跟你的母国讲好呢，可不可以让我们独立？你的母国说好，可以才可以呢。那请问一下，你台湾要独立可以啊？嗯，台湾的你的母国在哪里？你的母国是谁？你的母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，还是中华民国，还是满清国？你搞不清楚自己的母国是谁的，就要搞独立。拢去用加派去啊，加空去啊！你看，所以你看多少人，然后台湾人都就哦，这个讲太好了，我开始啊，那对，哎，要加入联合国了。你看这么就笑的啊，对啊，联合国要加入联合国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不然拢去说阿强啊打压，都要个阿强啊阴谋。其实讲真的啦，今天台湾人走不出去，绝对不是中共的问题啊，是中华民国在台湾的问题啊。为什么联合国去了十几次，15次有了，有没有成功？没有成功。为什么没有成功？因为台湾不是国家，中华民国也不是国家，已经死掉了国家，所以你永远都没有办法成功。2008年，马英九一上任之后，就再也没有去敲联合国大门了。可是李登辉一当总统之后，就开始去了，打钢铁啊，那么是打钢铁，每年都去啊。陈水扁当8年也都去啊，去了10几年，为什么没有成功？讲一个事件，1990年你看，1990年，哎，那时候李登辉当总统了，台湾人就开始吵，我们要进入联合国，吵得很凶。那谢长廷就说，我们要来辩论，到底要不要加入联合国？谁跟谢长廷辩论？蒋孝严，两个人公开在电视上辩论，当天全程转播，隔天报纸全版刊登，你不知道印象吗？张孝严说，中华民国不能加入联合国，加入联合国具自取其辱。谢长廷说，台湾要加入联合国，台湾能差未来。请问你站在谁那边？我当时是站在谢长廷那边的，可是来台湾民政府，我发现他那个谢长廷，那台湾的那个空啊，那个拱啊，那个张孝严、蒋孝严，那个咱台湾地位，然后咱中华民国地位，然后咱加入联合国是不可能的事情啊。那人家老早就知道了，那讲台湾人不知啊，你看。啊，变这啦，台湾独立建国啊，就是搞那个路这啦，你看台中火车站嘛，定看到插旗啊。这都走错方向，这都无效，这哪有效，早就有效啊！
不用等到现在了。你搞一个全世界不承认的东西，是不是？然后就又有人站在这里，奉献给钱，对，让我们去联合国发声，让我们去联合国，请他们让我们加入联合国，啊，钱拢都落来，摕恁食便当去，摕出国佚佗去。然后陈水扁嘛空啊，因为证明自信啊，都没有成功嘛，因为这是一条不可行的道路嘛。是啊，美国台湾政府啊，这个为咱家造出去啊，那就上了初级班、高级班。但你讲台湾不能独立，但你讲的日属美战，搞分裂，跟台湾独立、自治建国，这是拖延我们的脚步啊。啊，接下来拢做集合去。前一次台北，为什么出去要用前一次台北？我刚讲过了，对不对？他是流亡政府，可是我们的教育就告诉我们，那种阿公爱阴谋啦，就是中共打压啦，啊呵呵，中共打压，我们的年轻人就很爱国，很爱国。你看这什么衣服？国旗穿在身上，对吧？出去哈，不爱好，出去不让我们带国旗，那我们就穿在身上，看你们怎么办？叫人脱掉啊？不可能，爱国到这种程度，你看看。各位，爱国是应该的啊！你爱错国不是很好笑吗？中华民国系列国家哟，你出去，人家知道的说啊，你台湾人是怎样啊，怎么那么热爱这个流亡政府？我们才想说要解救你们，结果你们热爱流亡政府，好，那不管你们了，你们继续去爱。那台湾你要继续让中华民国管，因为你们用行动支持中华民国的存在。为什么台湾人要封一个流亡选举，拿他的国旗？对，然后阿强来了，陈云林来了，对不对？中华民国国旗都收起来了。哎呀，只有民进党第一个冲出去，神经啊！你要神经到这种程度啦！你这个民进党，你这个举动是证明什么？你真的很爱中华民国来管你，你知道吗？那的学生囡仔嘛拢空去啊！这三太子啊，这金字塔啦，背着三太子走天下，背着国旗走天下啦。你看看那留学生啊，跟着三太子底下在哪压国旗啊？这都在向全世界宣示啊！我们台湾人非常热爱这个流亡政府，请这个流亡政府继续留下来管我们啊！啊，你们外国人都不要管，哎，我们就是这样做，人家怎么可能去拉你一把？你有这么狠啊！所以讲真的，只有本土台湾人可以救台湾人啊！还寄望日本母国，还寄望美国，更不用寄望民进党，那不可能的事情啊！而且寄望这一群少年囡仔嘛，无好去啊，那种叫教派去啊，教空去啊，洗脑去啊！真正，你都用行动在支持中华民国的存在，民进党蔡英文。今年啊，2月15号改讲啊，他登基当什么选哦，选总统对不对？可是他那个声明文告啊，参选声明文告、啊、没有中华民国四个字，哦，然后那个国民党就很不爽啊，国民党说你中华民国四个字都不写，你还敢来参加什么中华民国总统选举？你根本就不认同中华民国，哦，很爽哦，对啊，你蔡英文为什么不敢写？很简单啊，我写了就没有本土票啊，他要骗你本土票啊，他当然不能写啊，写了之后就没有本土票可以拿，你在骗啊，你骗那公党能够投票而已啊，出卖台湾人，你跟你讲流亡政府啊，为什么还参加他的选举？为什么要参加他的选举？你知道这一本，你基本价你高。跟新台湾论汉林高，还有偌济大学学者研究出来的心得，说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。啊，你蔡英文为了选总统，把这些学者统统怎样？一竿子通推翻掉。啊，人研究几波是啥？你为了你个人选总统，你就说不是了？你看啥？这种样，拢摇中华民国旗下去啊，就是啊，这有好哦。太阳花结束之后还号召50万人，又怎样？中华民国活得好好的啦，因为你在他的体制下玩嘛，
你就承认他的体制嘛，你才在他体制下玩嘛。你看人印度为什么后来脱离英国独立了？甘地不合作运动嘛。你英国殖民政府怎么搞？我都不管啦、啊、我都不支持嘛，不合作嘛。那你流亡政府在办什么活动，我们都不要合作嘛，不支持他的喝嘛。那为什么不要支持？看一下，这个2012年哈，马英九哈赢了，对不对？赢了多少？80万票哈，啊，一晃。个人补助、政党补助，你知道选举啊，也爱开钱呀、啊，花纳税人的税金啊，你看。你看这个哈，来马英九哈，个人哦可以拿2亿600多万哦，蔡英文可以拿1亿8千万哦，为什么？因为一个人有30元的补助票，也就是说你去盖印章，差不多30块，从国税局、中华民国税金这样抽出30元给马英九了，给蔡英文了，啊，迄拢咱特别税金呢，啊拢，所以你看蔡英文选一次总统就好个啊，伊那来去上班啊。1.8亿的好啊，1.8亿哦，拿我来开哦，哦，我10辈子都花不完了、啊。来，再看这个政党，一票补助50元，那你看这个600多万票乘以50，自己看，对，那这个600多万票乘以30元，自己看。国民党2.9亿，民进党2.2亿，这种都已经扣的呀，你看看他们有这些钱啊。至少就可以活了好久了啦，因为现在党工干不济，那么党工会没薪水吗？那些党工都是你们支持的啦，他们才有钱可以领呢。啊，前一刻我来讲啊，我时间有点不够，你看，二零一刻法是2011年1月1号生效哦，2011年哦元旦生效，今天我估啊，4年多哈、哦。来，啊，4年多来哈，在签约生效之前呢、啊，看一下这些中华民国高官呐、啊，讲 echo 吧，讲得多好啊，哈，挑一个好笑的来，大家来品判一下哈。来哈，他说哈，来 echo 吧签了之后啊，今年的 GDP 啊哈，哦可以成长8%啊哈，哎，然后我们就可以迈向四小龙之首啦，黄金10年就四小龙第一名了，你看，过来哈，哎。国民所得4年内3万元啊，那戏你都敲鬼啊，那有3万元他呢？哎，你就看国民所得谁知道不？2万美金，我跟你讲哦，哎，15年前，20年前，那时候我们的国民所得哇塞，13000美金，13000美金，现在变2000美金，多7000元。请问你们的薪水有多7000元吗？那你讲22K，不是讲现在年轻人都领22K，对吧？十几年前的薪水跟现在都一样啊，为什么国民所得多了7000元？很简单啊，官商勾结啊，把那些大老板赚的钱，然后平均给台湾人啊，啊，讲给7000块啦。所以这些钱去哪里的？官商勾结，跌的扣底啊，那跌老百姓的口袋里面。民进党有空没空啦，出去大陆去啊！你看谢长廷啊，到中国大陆公益认亲啊，那真正空去啊！恁祖先真正为中国来的哦。啊，这啊，这民进党一挂高干啊，嘛是在中国大陆啊，跟遐高官啊，伫遐咧开 party 啊。所以你寄望民进党可以带领什么？我讲，民进党已经在中华民国体制之内啊，享受选举之后的国民性去啊。他也希望中华民国通通永远都留下来，他不知道钱，那台湾问题咧，啊，别插吧，哎呀，下一代的代志啊，给后代子孙就好了嘛。这谁啊？这谁啊？习近平呢？这什么人？这陈云林啊？你啊，这行了回去就好了嘛。老人家输咱的话，输咱的血，吃咱的肉，吸咱的血，哦。回去，你要在热爱你的祖国，你为什么要留下来？啊，像这个啊，这个去中国大陆，寄付偌济，你知影无？那还干呐、啊？
咱来看咱咱台湾台湾人啊，做多啦，中年失业啦，扣底座啦，实际哈很缺钱，嘛咧扣底座哈，老人家照顾老人家，像这种厝啊，真的寒流来扣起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为什么这样子？没办法、啊，我们是奴隶耶，你知道不？奴隶做这种事情是合理的啦，谁的奴隶？我诶，未使讲外省的，未使讲外省的啊，中国的啊，人家中国的啊。当然，有的人觉得说听起来很刺耳啦，哦、其实要来变哦、喔，还很有的变的啦、哦、你看啊、喔，这年轻人哈、喔，家只有比棺材大而已。台北新的农民、喔、不是那个退伍会那个、喔、中国老农民的这样。你看住在这种房子、啊。啊，一日干唔代你讲健保要倒啊，对不对？大家要涨健保，啊，谁要缴？啊，你看这个，开放中国学生来台湾念书啦，加入健保，什么外国雇员，大家拢补助伊啊，一个月补助超30,000块啦，领学杂费啦，啊，咱这都多济啦，啊，现在多济，啊，都助学贷款啦，对不对？啊，出社会之后就要开始还债啊，还照顾什么人？是谁在缴税金的？为什么又带这些人？考考考！考考好，大家记，我投票的时候要盖印章，要盖票给民进党，啊，收好啊！考考等于投给民进党收啊！你有跟中华民国共过的吗？根本就没有，你都不会备份吗？啊，像这样出大事呀！因为外交部啦，什么挖个鬼就轻轻擦擦光光的娘娘，然后记者会结束之后，他要回去看报纸了啦，他也不敢出声啊。为什么？啊，你怎么起国家？你凭什么跟人家平起平坐？来看一下哈、喔，军公教啊，真正是好看干，唔知咩来形容。啊，军公教为什么福利特好？因为里面有大量的中国人。中国难民跟他的后代，所以中华民国的政府讲真的，实在是非常照顾他的那他带过来的人跟他的后代，大量安插在军公教里面，啊，咱就做劳工。来，你看，咱劳工啊，你老店我让你行路啦。咱劳工啊，工作45年啊，结果只能领15年年资啊，200多万啊。你看这阿兵哥啊，43岁退休啊。领37年年资啊，哇塞，2,000多万呢、啊！一些公职人员啊，公务人员啊，领1,600多万呢、啊。啊，这个老师哎、欸，领2,000多万，你看你看，你们家只要有一个这个军公教的，就抵过这个十人了、啊。因厝内人10个人劳工啊，人家一个人上班就够了，你们家要10个人上班了、啊。对吧？啊，一日干完先破产啊！破产，那么加重税金30,000块，你看，我跟你讲啦，破产吼，这种叫孽啦，但恁这劳工先免孽啦。哪里有公平对待？所以你看，大家都没考军公教啊！我讲，你进来之后，你进来军公教之后，你就屌的呀！啊、哦，军公教真好哈、哦，每天都很轻松上班。我要支持中华民国，让它继续存在，不然的饭碗就不保了。要来恐吓的啊！你们要继续当公务人员哈、喔，去参加选举哈、啊，邓炳哈、马英九哈、啊，啊、不然哦、喔，民进党当总统哦、喔，你们这些福利都没有了啊！是，跟丑云啊，政策买票的二啊，谁说一定要用钱？你看郝柏村啊，这郝柏村啊，当行政院长、当军人，你看这贼，啊，他放银行都要到达都要5,000万，一截人都5,000万啊，你们该比上？不怪伊拢袂翘起，因为喏，配售房舍、健保免费、水电补助18%，拢总。你有介感觉诶？我唔信，嗯。啊，输咱个会就算了，啊，无你嘛，咱挂较好诶，福利啥拢无，你看，伊讲那国军、共军都是中国军啊，啊，这咧，这国民党诶，这都一单哦，行政院啊，退伍会啊，农民之家、啊。
啊，这种大楼啊，你看过到这款，你看逢年过节拢摕钱啊，摕礼物啦、啊，加菜金啦、啊，啊，拄只迄奈无？咱无得变吼，真正是对他已经仁尽仁至义尽了啦，还怎样？对啊，我们只是用个国际法、战争法而已、啊。而且黄世明啊，我说时间有限啊，就待那一看，弄完相过。你看月退俸十外万，哇，真正是吼，咱做拼死拼命做有做买嘛，无这个钱，人退休阁有继续领啊，领到死。啊，像这郝柏村九十几岁继续领，啊，竟然活活到九十几岁啊，真正是吼，领几亿去啊。啊，这些啊，这些都算是本土台湾人啊，那出了问题哎。报纸都写得很大，最后都嘛轻轻处罚你俩，为什么？啊，平常都有在喂养那些政府高官嘛，要死大家一起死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哎，意思一下哈、哦，啊，对得起社会的好啊，哎，反正民众很快就忘记了，对，啊，你给他重重处罚，又来压压出来啊，啊，你说怎么样的啊？啊，我当初拿钱红包给你的啊，啊，你怎么可以给我怎么样？啊，一管人死了了去，所以都一定轻轻处罚嘛。不你定心时段是安那要办那唔办呢？对不对？啊，啊哪份执政你看，弄安那功成圆后啊，然后追加，所以到这种贱妇要怎啊？哦，啊这些人你看，这阿兵哥啊，这些政府将官啊，有无？退休之后拢转任啊，啊拢继续念啊。你看，这个保台湾人继续念啊。哦，我时间有限的哦，这个都。有空再看的啦，最后一章结束了，时间有限，你看哦，不要说你不知道，以前公务人员是这样子比例的，因为公务人员这么好考啊，你看啊，台湾人只分配八个名额呢，江苏有44个、24个呢，录取8个人，大部分都把台湾人在课尾，才差不离的，反正就录取8个啦，啊，这些地方难民跟后代嘞，录取540啊，你是不要课赢而已，哎，对，很多，好，谢谢，今天课程到这里，好。谢谢大家。